来看这条新闻是政府认证的菜市仔名，这内政部户政司公布国内上接出现的名，查甫叫做是家和，这和是和气的和，家和上济。那查甫名是淑芬上介济。今摆对着时代伫咧变化，也流行和无共款的名。查甫第一名叫做温色，查甫的第一名叫做品言。有家长表示讲，会尽量避免甲囡仔和这菜市仔名，以好听、好记、好写为主。 伫街路上唱歌讨糖啊，囡仔精心变装打扮，环境万圣节。不过，即阵家长拢替囡仔安怎号名咧？根据内政部户政司统计，民众定来看名前3名，男性是家和上多，佮再来是志明建宏，女性是淑芬第一名，佮再来是淑慧美玲。我们那年代就是秀啊，什么猪啊，什么宝啊，男生大半都是比较。 那个什么尾啊，什么那个墙啊，什么这样啊。我自己名字我觉得也是蛮菜市场的名字啊，对啊，对。方便讲一下。我志伟会啊，或是什么星啊之类的啦。我的名字是我妈直接取的，没有算命。好听就好。对啊。 全随世代无同，号名情形也有所变化。新世代定来看名，男性前3名是温色、尤婷、朱瑞，女性是品言、依辉、吴辉。不过，甲以往定来用的算命号名，部分现代爸爸妈妈反倒更希望囡仔的名卖收菜市仔名。就是尽量也要避免菜市场名字，好记就好，然后笔画不要太多，重点，因为他们以后可能写名字也会造成他们的困扰。查一下。 笔画，然后再自己翻书找喜欢的字，因为算命的话就很容易会菜市场名。有部分新世代父母讲，像温色品言，亲像艺人的名，也是以好听、好记、好写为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